最近，杨子泰国旅游被偶遇了，引起了广泛关注。因为她是中国艺人，而且长得也很漂亮，很多人都想看看她是否会出现在当地的电视节目中。对于观众来说，杨子无疑是该剧中最引人瞩目的明星之一。杨子表示自己是一名演员，她说自己喜欢演戏，并希望能够参与到一些电视剧的拍摄工作中来。对于这次机会，杨子也感到很幸运。我觉得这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时机，来展示一下自己的能力和才华。杨子认为，通过这次拍摄可以让更多人了解自己，也有助于宣传中国文化。此外，他还谈到了自己的家人和朋友们，感谢他们一直以来都支持自己。如果没有他们的鼓励和帮助，我就不可能做到今天这样出色的表演。这是他第一次在国外亮相，引起轰动。这部剧讲述了两个不同家庭背景、生活方式和价值观的男女之间发生的故事。这部剧集吸引观众，不仅仅因为它具有独特的剧情设计，更重要的是演员们精湛的演技让人眼前一亮。尤其是女主角金莎，一个追求自由、独立的女性角色，更是让大家赞叹不已。此外，该剧还打破了传统中国剧的叙事方式，让观众有机会了解到异域文化，丰富了人们对世界的认识。总之，作为一部独具魅力的海外作品，《不一样的天空》不仅得到了国内观众的认可，而且也赢得了国际市场的肯定。有一张杨子照片在网上曝光后引发了轰动，这张照片上的她身穿黑色连衣裙，戴着一副墨镜，吸引了众多网友的目光。杨子的照片曝光引轰动，因为她是一位优秀的女演员，无论是在电视上还是电影里，都能看到她出色的表现。不仅如此，她还经常受到媒体和观众的关注，这足以说明杨子的成功之处不仅仅在于演技。此外，杨子也有着自己独特的魅力，她总是能够让人眼前一亮。想要成为一名优秀的女演员，需要具备演员特有的气质、才华和能力。要想做到这些，首先得了解自己，发现自己身上的优点，并努力去实现它们。只有这样，才能真正成就一番事业。杨子出演的电视剧《香蜜》、《亲爱的》、《热爱的》等都获得了很好的反响。此外，杨子还担任过一些综艺节目的嘉宾，为观众们带来了不少欢乐。演员杨子之所以能取得如此成功，主要有三个原因：一是他演技精湛，善于塑造不同角色；二是他性格开朗活泼，总是能够轻松应对各种情况；三是他多才多艺，懂得如何展示自己的魅力。对于成为优秀女演员而言，具备以上三点优点是必不可少的。只有具备这些优势，才有可能在竞争激烈的演艺圈脱颖而出。杨子敢于挑战自己，不断进步，最终成为了一位优秀的女演员。其次，在演技方面，杨子也很出色，她擅长于塑造角色，为观众带来了无数经典之作。此外，她还出演过许多流行影视作品，受到广大影迷的喜爱。最后，要想成为一名优秀的女演员，还必须有丰富的表演经验。杨子从表演学校毕业后就开始学习演戏，后来又参加电视节目和电影拍摄，积累了大量实践经验。他不但能够熟练运用各种演技技巧，而且对于导演、摄影等专业人士都能娴熟掌握。这些经历使他在成功路上走得更加顺利。不少网友评论说，这张照片真是太漂亮了，希望能看到更多这样的明星人物出现在荧幕中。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评论。